今天呢，要再教大家齿盘稳定器的五个使用的小方法。在公司遇到同事的时候，想要跟他打招呼，只要把稳定器放在手中，就会变得很明显哦。使用，只要把稳定器做成项链挂在身上，带去夜店，绝对是全场的焦点。好实用。只要把稳定器加装四个轮子，拿它来通勤，很方便呢，超实用。只要把稳定器装在，轻轻松松链条清洁剂，买一下好轻松，喷一下好轻松，喝一下好轻松。女友身上会让感情更稳定哦，爆满实用。你是变态吗？把稳定器装在 GoGo 齿盘上，骑起来会更加顺畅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用。7K 齿盘稳定器全程采用6061铝本体，全程 CNC 加工，舍弃了齿盘垫片、吸扣、外套管，内含油封培林，这才是完全让齿盘不会晃动的神器。更强化了后轮齿盘的刚性，让车子骑起来更加稳固。它的颜色有土豪金、小红帽的红、灰姑娘的灰、黑黑黑的黑、